老板，你这样真的还能赚钱吗？赚不多。逢甲夜市里这间，只要点160元的牛肉汤，就让你这一大锅卤肉饭和卤蛋无限吃到饱。160元牛肉汤、卤肉饭、卤蛋吃到饱。他们的卤肉饭肥而不腻，入口即化，偏甜的口感非常好吃。配上卤蛋，再来口牛肉汤，让我一碗一碗吃不停。卤蛋也是要一口一颗吃不停，实在过瘾。学生来吃还只要145元。老板，你看过最多肉燥饭和卤蛋吃几碗？最多大概10几颗或者10几碗吧。哇，这么多！老板，你这样真的还能赚钱吗？赚不多。姜丝一锅也是放在这，让你爽加进牛肉汤里喝。他们的牛肉是有厚度，汤头喝起来偏甜。我可以加2汤。喝不够加10元就能续汤。吃第2碗，再吃个几碗卤肉饭。CP 值真的超高，逢甲夜市的奇生牛肉汤推荐给你们。